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张千里。当你看到这条视频的时候呢，我正在山里面拍摄英仙座的流星雨。本想着今天呢就赶着把这支索尼的1224GM 镜头的测试呢给放出来，但是呢我只拿到了2天时间。其实我呢希望能够给这支镜头有一个更加全面的测试，所以呢我们放在下一期的节目当中来放出这个完整的测试视频。毕竟这支镜头对于很多风光摄影师、星空摄影师来说，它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呢，大家先不要关掉啊！我希望呢能够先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我这2天的时间对于这支镜头的一些体验和认识，包括它的技术方面，我也会来做一些我觉得是比较重要的部分的一些介绍。那么更多的实拍测试和样片，请期待我们下一期的节目。首先，这是索尼第一支 f2.8 的1224的镜头，之前呢有一个 f4 的版本，会小一些啊，然后也会便宜很多。那么这支 f2.8GM 的镜头呢，它的光圈更大，进光量更多，所以呢在拍星空的时候其实是会更加的有优势的。另外呢还有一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16到35毫米的 GM 镜头啊，同样是 f2.8 的。那么在视角上的话，这一支1224镜头它会更大更广，那么在拍摄星空的时候，它的视角会更大，当然也会更加适合这些大场景的星野拍摄、星轨拍摄。所以不管怎么看，这支1224GM 镜头肯定会受到风光摄影师和星空摄影师的追捧。当然啊，这个视角更广，光圈更大，所以呢，相对于1635GM 和1224F4 这2支镜头来说，它肯定会更大一些，更重一些。我们把这支1224GM 和1635GM 放在一起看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它其实并没有比1635大太多，也没有胖太多啊，所以它的对于体积上面的控制，我觉得是做的还是不错的。那么重量上的话呢，124GM 是847克，而1635GM 是680克左右。所以呢，确实会重一些。这支镜头要放到摄影包里去的话呢，其实在体积上面还算可以。其实这支镜头对于摄影包的压力啊，远比对于你的钱包的压力要小得多。毕竟它要比1635GM 要贵出6000块钱。而且大家可能都会感兴趣，这个多花的这6000块钱到底值不值？那么今天呢，我们从技术层面上来分析一些东西。那么下一期的节目呢，更多的实拍，那你一看就能明白它到底值不值这个价格。好，技术层面，这支镜头呢属于 G Master 系列的大师级的镜头，也是索尼的顶级镜头，使用了3片的 XA 超级非球面镜，包括前组最大的那一片也是 XA 镜片。这片 XA 镜片的尺寸呢已经超过了600F4 上面使用的那个 XA 镜片，所以呢它是整个索尼镜头里面用的尺寸最大的一片 XA 镜片。那么它和其他的非球面镜相互配合，能够抑制相散、汇差和畸变。另外呢，还用了3片 ED 低色散镜片和2片 Super ED 超低色散镜片，都是用来抑制色差的，提供了整个画幅内的非常高的分辨率。从我这2天的简单试拍来看，它从中心到边缘都有非常非常好的锐度的表现。当然，这个锐度和汇差的表现到底好不好，一拍星空就知道。所以我很期待我们的星空测试的结果。这支镜头呢，采用了伪内变焦的设计。什么叫伪内变焦呢？就是它在变焦的时候，整个镜筒的长度并不会发生变化，但是里面我们看到这个前组镜片是会移动的。这个前组镜片的伸缩会不会导致有一些灰尘会被吸到镜筒里面去？这个现在还看不出来。索尼的官方数据呢，是它具有防尘防潮设计。也许呢，它已经考虑了这方面的问题。前组镜片上呢，还有氟化物的涂层，如果你有指纹或者是灰尘沾上去的话呢，是相对来说是比较好清洁的。索尼这支124GM 它的视角特别的大，并且呢是一个灯泡头的设计，遮光罩呢也是固定的、不可拆卸的，所以它没有办法使用常规的100毫米的方形滤镜。而如果你要使用滤镜呢，有2个方案。第一个呢是这支镜头的在后组卡口上面提供了一个后组滤镜的插槽，你可以购买第3方的后置滤镜插在上面来使用，
或者呢是这个镜头的包装里面有一个后置滤镜的裁切模板，你可以呢就是用这个模板去裁出相应尺寸的滤镜，插进去来使用。那么按照我的理解啊，这可以裁切的，那么这种滤镜通常情况下是树脂材料的，它不可能是玻璃的。那么这个画质到底怎么样，我们现在不得而知。如果你要使用后置滤镜，建议一定要使用光学玻璃的，这是底线。当然，后置滤镜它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你用 ND 没有问题，就中灰滤镜它是没问题的。但是你想使用 CPL 或者是渐变灰 GND 滤镜的话，这个没有办法去操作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要拍摄大场景的风光照片，需要使用到 GND 的这种拍摄方式的话，那么请使用前置的光学滤镜。所以我是采用这种方案。那么100毫米的方形滤镜是在上面不能用，所以呢，我选择的是更大的150毫米的方形滤镜。它的滤镜支架是直接卡在这个遮光罩的外围，然后同样可以去使用 CPL、ND 和 GND 滤镜，只是整个体积尺寸看起来庞大了很多。好，我们来和100毫米的滤镜来对比一下。左边是使用了150毫米滤镜系统的1224GM 镜头，右边是使用了100毫米滤镜系统的1635GM 镜头。大家可以看到尺寸上的差距真的是非常的巨大，这无论是对于滤镜的携带还是购买的成本来说，都是一种压力。如果你主要拍摄星空，是不是要添置滤镜？这个可以不考虑。但如果你希望这支1224GM 镜头能够完全替代1635GM，组成1224GM、2470GM、70200GM 这样一个新的大三元的阵营的话，那你必须要认真的考虑一下风光滤镜的搭配方案。1224GM 使用了 XD 线性对焦马达，并且一下子用了4个。这个镜头里面它有2组对焦镜组，每组对焦镜组都使用了2个对焦马达。这个对焦马达呢，它的对焦速度很快，而且推动力也很大，所以呢，它整个在拍连续对焦的时候，拍摄一些运动题材的时候，它也能够非常好的胜任。那么这个也是我们接下来要去详细的测试、去试拍的一些领域。这支镜头呢，我们不光是考虑它在于风光摄影当中的运用领域，包括大场景的风光啊、日出日落啊、瀑布流水啊、星空啊这些，我觉得这个作为一支广角镜头，它必须要能干。另外，在人文摄影，在运动题材，它是不是也能够有非常好的表现？这是我们接下来要去验证、要去测试的一个主要的方向。今天的简单分享就到这里。那么下一期的话呢，我们就不是纸上谈兵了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分享，并且期待下一期的视频测评的话，请一键3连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